由新北市、宜兰县、新竹市等八个县市共同组成的区域合作平台，共同推出了42项的合作提案，希望从救灾、观光到环保议题都能够跨区合作。那么今年更广邀了青年朋友来参与政策提案竞赛，这一回举办了颁奖典礼，也让青年的创意能够落地实践。牵起北台湾，同心共好。右手放上光柱，活动正式启动。今年由新北市主政推动的区域合作平台，携手北台湾八个县市，共同推动42项合作提案，紧扣更便利、更安全等核心理念，让北台湾从跨区救灾到观光服务等各个层面都能持续深化合作。我想从一开始六个县市到现在的八个县市，从一开始的跨县市的行政区域的打破，慢慢的到跨领域，到今年我们推出跨世代。所以我们八个县市长都有共同的一个想法，就是一个世代的交替一定是一棒接一棒。为了让青年市民也能参与政策，今年特别举办提案竞赛，其中金奖团队就提出把传统公布栏升级为电子化公布栏，更以新北瑞芳作为研究案例，希望能带动观光产业。银奖团队则是提案搭建更加便捷的心理辅导平台，透过 APP 就能求助。除了把42项合作的成果展现，7个重大亮点让我们的市民朋友知道以外，其实最重要的是让我们的这些青年朋友由下而上，他们共同这个讨论出来的一些创意，可以到我们公部门里面来应用，落地去实践。北台共同推动的合作提案也很有亮点，例如8月1号上路的路边停车费共同缴费平台，民众只要下载一个 APP 就能缴纳八个县市的路边停车费。活动现场更有创意市集和精彩表演，邀请民众一起来认识青年们的创意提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